子，他的孩子呢？王妃，孩子日后还会有的。哭什么？你的孩子没了，你便伤心成这样？你可曾想过潇潇的孩子？你可曾想过诗诗的性命？韩沁，我肚子里的也是你的孩子呀，你怎么如此狠心？哼，我宁愿从未有过这个孩子。潇潇，飞鱼姐姐，你姐姐呢？我又来找她了。我姐姐她她在屋子里正等着你过去呢。成，那我去找她。诗诗，来人呐，